亲爱兄弟姊妹，主内平安，感谢主吼，带领咱进入到六月份的第一个主日。虽然咱的总统啊，还佫有特殊的规定，但是咱仍然有法通继续伫即个网络的顶面来敬拜俄罗咱的上帝。希望咱继续伫上帝面头前来做做，为着即个疫情来献上祈祷，愿上帝来怜悯，愿上帝来医治啊，互咱有法通早一日的来恢复正常的聚会以及正常的生活。现在，咱请大家来闭关心，用诗歌来阿罗咱的这位上帝。咱虽然唱两首闽南圣诗，第一首106首，同桌的人拢着来拜；第二首、第四首，咱大家阿罗上帝。
在咱请兄弟姊妹来三甲阿头同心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满心的感谢和努力，祝阮感谢你的带领、引导，让阮平安顺利的经过了一礼拜的时间。今仔日啊是至圣的日子，啊，阮感谢你带领阮搁一摆来到你面头前来亲近你。愿上帝你即时也要来亲近阮。亲爱的主啊，即时阮恭敬的来特别的为着阮菲律宾这个国家来献上阮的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来站在阮的国家的当中，你来怜悯恩待阮的国家。主啊，阮也求上帝你来拯救搁较侪人来到你的面头前来求告主的性命。主啊，因为你是爱万人得救，唔愿意一人的沉沦。主啊，阮求上帝，你要让阮这个国家早日得到上帝你的改变，早一个有法通真侪基督化的国家，通来荣耀主的性命。亲爱的主，阮也特别的来为着阮即摆即个疫情来献上祈祷。主啊，阮也求上帝，你来看顾、恩待阮国啊，为恩待阮国家的百姓。主，你托阮每一个百姓，真正伫你面头前来蒙恩蒙福。主啊，阮求上帝来祝福啊，阮的啊一撮百姓。主啊，阮也求上帝，你也来看顾、保守，托阮每一个百姓有法通安居乐业，托阮每一日啊，拢会生活伫主你的厅中。主啊，阮求上帝，你踮伫阮的中每一个人的心顶，主你来改变阮每一个人的生命。主啊，让阮的每一个人的生命有法通早一日回转来到你面头前。主啊，阮感谢你，愿主来大大的祝福啊，阮菲律宾这个国家。亲爱的主，阮也为着阮教会的需要来继续献上祈祷。主啊，你也知影阮教会当中有各种无同的需要。求上帝，你来踮伫中间来恩待阮，来施恩赐福予阮。主啊，阮教会当中，阮每一个长老执事，每一个传道牧师，啊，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阮每一个同工，阮每一个工人，阮拢交伫主的手中，以及阮每一个家庭。主啊，你托阮每一个人，每一个家庭啊，伫每一个角落当中来得蒙上帝主的恩待，来得到上帝主的赐福。来得到上帝主你的同在。亲爱的主，阮也求上帝，你来赐福阮教会当中所开展的每一项的圣工，主啊，你透过每一项的圣工啊，拢会得到大大的兴旺。你也透过每一项的圣工来平安顺利的进行，求上帝来引导带领伫当中。在阮教会当中有身体软弱的兄弟姊妹，主啊，阮也求上帝主你来接着阮的祈祷，主你来做医治下方的工作。主啊，你的圣灵要运行在因的心内面，来做因的安慰，来做因随时的帮助。主啊，因为信心软弱的，求上帝你来坚固因的心。主啊，因为迷失的羊，啊，求上帝主你一个一个的将伊引出倒来。主啊，阮求上帝你踮中间来亲自负起完全的责任。主啊，阮感谢阿罗哩。主啊，阮也恭敬的为着阮今仔日至圣的日子来继续献上阮的祈祷。主啊，阮在特别的为着阮第二堂的聚会来祈祷。主啊，阮今仔日是第一摆开放了的第一摆的聚会，求上帝你来保守看顾阮每一个来参加的人身体得到勇健。主啊，你也托阮伫咧采取一撮保护措施的时阵，托阮每一个人有通得到安全，得到上帝主你的加持甲保护。主啊，你要托阮的第二堂的这个崇拜会有法通平安顺利的来进行。主啊，阮感谢阿罗哩。主啊，阮也将今仔暗晡阮的中执会、下堂会交伫主的手中。主啊，阮也求上帝你的圣灵运行伫当中，带领阮所要讨论的每项的代志，拢伫主你的心意当中。主啊，阮满心的感谢你。即时，阮三个来到你面头前，要三个来分享、来思考主的话语。主啊，阮求上帝你的灵要进入伫阮的当中来提示阮，使徒阮有属灵的悟性，让阮会更加清楚明白主你的心意是啥物，让阮会更加知影着怎啊行怎啊做，再来用神约民，荣耀主名。主啊，阮感谢阿罗哩，将荣耀、颂赞、权柄拢归乎你。同心伫你面头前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现在咱先过来看一位的经文，咱今仔日要分享的一段经文是伫新约的圣经《约翰福音》第十五章的第九节
到十七节，哦，约翰福音第十五章第九节到十七节，咱上过来看。圣经安尼说：我疼恁，正亲像爸疼我上好，恁着常伫我的疼内。恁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就常伫我的疼内，正亲像我遵守了我爸的命令，常伫伊的疼内。至于代志，我已经对恁说了，是要叫恁的喜乐存伫心内，并且叫恁的喜乐可以满足。恁着彼此相疼，亲像我疼恁相好。这就是我的命令。人为朋友放下家己的性命，人的疼心无比这个较大。恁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啊，就是我的朋友咯。以后我无阁称恁做仆人，因为仆人毋知影主人所做诶代志，我乃是称恁做朋友，因为对我爸所听见诶，已经都甲恁说了，毋是恁拣选了我，是我拣选了恁，并且分派恁去结果子，叫恁诶果子尚存，互恁互我啊，互恁奉我诶名，无论向爸叫啥物，伊就赐予恁。我安尼吩咐恁，是要叫恁彼此相疼。感谢主，咱今仔日啊要透过这段经文，哦，咱三个来分享一个题目，就是生命中的疼，哦，生命中的疼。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，约翰福音的第十五章的第九节到十七节，其实恁是属于离别分会的一部分。那么这个离别分会呢？是对约翰福音的第十二章，一直到这个约翰福音的第十九章结束了。这是记载耶稣受难离开世界以前，留给学生最后的说话。约翰福音的第十三章呢，是耶稣预言，伊要被出卖，学生们就感到心内忧愁不安。到了这个十四章的时阵呢，耶稣就安慰学生，因为圣灵要甲学生同在，因为世界的王魔鬼撒旦，必较要极力仇恨，逼学生。圣灵的同在呢？圣灵的同在呢？叫咱遵守耶稣的命令，哦，叫咱遵守耶稣的命令。以致恁伫我的内面，我也伫恁的内面。那么约翰福音的第十五章呢？就是伫咧接触这个题目，耶稣跟学生说，怎啊停留伫这个彼此内面的情况的当中，就是要甲主沟通，并且做结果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基督教上核心的信仰呢，就是疼。哦，咱基督教上核心的信仰就是疼，上帝本身就是疼。那无疼就无信仰的真实。咱的耶稣被卖迄一暗，当伊食过迄个最后的晚餐了后，啊，佫有几点钟的时间，耶稣已经特别被跪伫茶头顶咯。耶稣就要担当世人的罪咯，伊还佫有一点点仔的时间，伊就对伊所疼的学生说了一段心肠肺腑的话，也是一段伤骨心的一段话。这段话就是记载在约翰福音第十五章规章的圣经。耶稣一直在就是立个之前最后的一个命令，就是约翰福音的第十五章第十二节，恁着彼此相疼，哦，恁着彼此相疼。我相信耶稣这个命令，并不是咱头一摆听见。我相信咱大家都知影，这个命令都是非常的重要。但是咱实际的情况就是，咱要听一个人，实在是烦恁啊艰苦。耶稣这个命令，咱到底要来怎啊来遵行呢？有一个做老爸，伊是真正疼伊的查某啊，逐礼拜日都送到伊的查某一束鲜花，哦，送到伊一束鲜花，但是。送了一段时间，这个做老爸呢，就无阁送伊查某仔鲜花咯。干那是无阁送伊查某仔鲜花呢？大家知影啥物原因无？
因为这个查某啊是非常的调皮，非常的无乖，啊是歹啊，较出杂，强强要爬啊到天边去去。啊，这个做老爸的，是逐日都去度伊气啊，强强要吐血，强强要去，互这个查某活活气死。所以这个做老爸的，就规气在唔送伊查某啊生活咯。这互人看到，咱要听一个人，并唔是反正容易的代志。咱要听一个人，实在是真正难，而且是难上加难。但是，咱的耶稣所赐丰盛的生命呢，是流出疼的生命，就敢咱像芳芳啊，迄、那个蜜芳的芳芳，满了流落甜蜜的甘露一样，人见人爱，会滋润到人的心。咱实在是真需要耶稣的疼的生命。来充满在咱的生命当中，予咱的生命有法能流出耶稣的疼来。但问题是，咱要怎啊才有法能活出这个疼的生命呢？今仔日这段经文予咱看到，当咱甲主来相连，当咱常常伫主疼来的时阵，咱这个这耶稣的疼就会伫咱的生命当中流出来。耶稣跟咱说：“我疼你，我疼你。”伊说这句话时阵是真正之言，无需要任何的理由。上帝疼咱，真正是无什么理由的。耶稣疼咱的程度，就甲咱像天父疼耶稣三好。我相信，咱都不有感受到，并且。都不如经历过耶稣这长阔本深的疼，伊的疼呢是全家诸天的。阮的家庭呢，也常常都经历到耶稣的疼，实在是何等的长阔本深。我甲团队长啊，阮两个人的合照呢，是今年到期咯，哦，是今年到期。之前呢，阮有了解到曼尼拉迄个中国的领事啊大使馆。逐日都有真侪人伫咧排队，甚至无法通按照咱的时间来安排，非常的麻烦。啊，所以呢，后尾我又搁有了解到，宿务的中国领事馆也有伫咧办理护照，我就直接打电话去宿务的领事馆，因说有伫咧办理护照，所以我甲团队长伫今年的这个2月27到2月29号去宿务的领事馆来办理护照。感谢主，一切都是非常平安顺利。到了3月中旬的时阵，我听宿务的朋友伫咧说，宿务的海陆空禁止咯。哦，阮真感谢主，是阮去宿务倒来的时阵，才开始实行这个禁止。如果是阮去宿务还阁未倒来的时阵禁止，哦，阮就未接倒来咯。阮也是真感谢主，阮无去曼尼拉换护照。如果阮若是去曼尼拉换护照哩，就要等真久才有法通摕到。啊，无想到哩，当阮2月29号对宿务倒来的时阵，3月初二的啊，我的脚哩无顺利去摆着，走路会真痛，搁摆脚。3月初二迄日哩，拄啊好是拜一，啊，拄啊好是我甲团队长休息的时间。迄日的早起哩，我有代志走路出去。啊，当我要倒来的时阵哩。就要过这个车路，啊！这车路迄、那个路面哦有关节，啊！伫咧要过时时阵，我无顺利倒脚哩，踏无好势，才去掰掉，吼、哦，才去安尼掰落去。倒去出来时阵，我刚转头就说啊，我的脚去掰掉了。啊！伊就叫我坐好势，我就乖乖啊坐好势。伊叫我脚伸出来，带伊看者，哦，我就乖乖啊将脚慢慢的伸出来，带伊看。啊！伊也真疼我，哦，看了哩。伊就去摕药水来推我的脚，推了呢，啊，搁用烧水底来将伊摕伫啊脚内，吼、哦，要互伊消肿。我相信咱大家都知影，咱若用手咧洗衫裤嘛，衫裤若是洗袂清气，一条怎啊，一条用双手撸个，或者是摕一块洗衫棒，哦，然后衫裤起头顶出来咧撸，出来撸再清气，对无？团队里伫咧推我的脚哩，就甲咱像衫裤揢伫迄个洗衫房，一直拖咧撸，拖咧撸，啊！咱洗袂清气啊，啊！咱洗袂清气啊！哎呀，我真正是哦，若无去疼死哦，都会去等于活活的推死。
真正是一种要去进天庙的感觉。啊，我摆卡咧，摆到三月初九的时阵啊，就啊袂摆咯，但是脚还阁是会痛，还阁较无想到咧，三月初十的时阵咧，拜日的早起，哦，拜日的早起啊，这个啊，团队长四点外钟的时阵，伊突然间甲我说伊大新的代志，哇，阮两个人就赶紧伫上帝面头前来献上感恩，来献上阮的祈祷。上帝带领阮这一连串的代志发生，阮实在是除了感恩，还阁是感恩，完全要归乎咱的上帝。啊，真多谢咱大家一直伫后壁的带导，啊，请兄弟姊妹继续来做做为阮带导。耶稣甲咱说，经历哦，耶经历这耶稣的疼的人，有满足的啥物啊？有满足的喜乐，这个喜乐。甲这个欢喜快乐是完全无同的，啊，这个欢喜快乐是暂时的，哦，是会改变的，是会过去的。但是这个喜乐呢，是经历着耶稣的疼所带来迄种喜乐，这是长长久久的，这是对咱的造物主而来的。这满足的喜乐，更加是丰盛的生命当中。充满盼望的喜悦，咱只有甲主三年经历耶稣的疼，才有法能活出这个疼的生命来。咱每一年拢有一礼拜的圣周，在这个圣周的第一日，当年主耶稣骑着驴啊，进入到耶路撒冷去，行走十二街。拜五的迄日就是受难节，在当时。奴隶社会的时代当中，每一个人都知影，这个奴隶甲朋友之间的迄种距离是真正远的。咱本来是伫买熟倒来迄种啊奴仆，但是主耶稣却甲咱说：以后我无要阁称恁做仆人，我乃是称恁做朋友。耶稣无阁再甲咱称做是仆人，乃是称咱是啥物啊？称咱是朋友，耶稣对学生的疼是朋友之间上好的朋友甲动力。这疼呢，是表现伫为因放下家己的生命。耶稣疼咱，将咱当作是伊的朋友，而且呢，又阁是以上大的疼心来对待咱，为咱放下家己的生命，咱就学习伊的朋友。愿意放下家己去听人，但是这个放下家己的意思，并不是要叫咱一定要去为咱的朋友去死。咱不是要为，咱不是别人的救主哦，因为咱不是别人的救主。那么这个放下家己的意思，乃是叫咱就愿意来放了家己去听别人，去为别人付出，去成全别人。让人有机会通领受到对上帝而来的上宝贵的人生，啊，上宝贵的恩典就是人生。这就是放下家己的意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当咱阿哥伫咧甲耶稣做敌人的时阵，耶稣就听了咱，为咱放下了家己的生命，因为耶稣认咱这个朋友，人为。人为朋友放下家己的性命，疼无比这个较大。咱算什么啊？咱算什么啊？咱的主竟然为咱放下家己的性命。耶稣为了救赎人类，脱离罪恶甲痛苦，成全天父交予伊的使命，伊甘愿放下天顶的宝座，道成肉身。卑微感谢罪人，受尽了人世间的苦楚，尝尽了一切的忧患，完了又搁放下伊家己的身体，为咱被担死的十字架顶，用伊所留的宝血，将咱一撮罪人对罪恶的当中，将伊拯救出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在这个世界顶，咱要到堕落。去找一个转恁好的朋友呢？咱的闽南圣诗第五十首，至好朋友就是耶稣。
台面的歌词恁是非常的水，非常的特切，也是我个人非常喜爱的一首歌之一。相信这也是咱大家都真正熟悉的一首歌。保罗捌指出，至好的朋友耶稣，是因为疼咱而恩咱贤明。所以保罗在这个罗马书的内面说，主为咱放下家己生命的时阵，是咱也搁伫咧做罪人的时阵，是伫咱也搁是软弱的时阵，甚至是咱也搁伫咧做上帝受责的时阵。咱来看罗马书的第五章第六节到第八节。罗马书第五章第六节到第八节，保罗感叹的说：因为咱也搁软弱的时阵，基督就按着所定的日期为罪人死，为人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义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人人死欠债有加罪的。只有基督在咱阿哥伫咧做罪人的时阵为咱死，上帝的疼就伫遮恩咱显明咯。主伫咱阿哥伫咧做罪人的时阵，就替咱放下了家己的性命，就救赎了咱，予咱有法通得到这个属天甲属灵的好处。而且，咱伫咱的肉身顶面忧伤的时阵来安慰咱，软弱的时阵来扶持咱，患难的时阵来医治咱，夭折的时阵来攻击咱，危险的时阵来保护咱，缺乏的时阵来帮助咱。野生的时阵，让咱得到力量；失望的时阵，供养咱。因为伊是咱上好的朋友，伊是咱的救主，是咱唯一的靠山，是咱的拯救，是咱凡事顶随时的帮助。而且耶稣也要甲咱永远同在，不但有今生的同在，将来佫确实要甲咱永远同在。耶稣伫世上的时阵，就将温暖佮帮助。医治甲安慰，辅助甲勉励，带予一切相信伊的人。伊不但将尊敬伊所吩咐的信徒，将伊称作是伊的朋友，也称作是伊的苗亲、兄弟甲姊妹咯。伫这个世上，无人会因为无条件的来为朋友放下家己的性命，只有咱的人类真正的朋友，救主耶稣基督。才甘愿的为人类的得赎而走上这个十字架，放下了家己的性命，托肯相信伊的人，有法通得到生命，有法通脱离死亡。因为只有安尼，至好的朋友，才不惜一切代价，为罪人牺牲的真情。耶稣不但无条件为咱放下家己的性命，而且也是无条件的来做咱随时的帮助。反倒牛伊即摆带新的前三个日的时阵，是非常的袂稳定。大概伫即个带新两个日左右的时阵，伊的身体甲腹肚恁无任何的艰苦的现象。有一日啊，一早起呢，反倒牛伫咧上厕所的时阵，突然间大出血，啊，甲咱像啊，佫有甚物物件流出来。我拄仔好伫办公室，伊叫我赶紧倒来看一下。当我倒去到厝内看到的时阵，阮两个人的心是非常的艰苦，实在是完全的无力咯。阮认为一定是无咯。反头娘倒伫床内是一直哭。啊，我的心里虽然是真艰苦，但是我还阁是着继续的来安慰反头娘。阮赶紧来联系李永基，李永基赶紧放落伊手中所有的工作呢，来阮厝内看一下。伊一边安慰阮。伊一边赶紧的帮忙阮联系医生，因为迄个时阵哩，拄好是咱北高仑封城的时阵，伊边然后这个边厝哩是无医生也无护士伫咧上班的，治疗有这个紧急的病情，边厝才愿意来接受。最后利用之帮阮联系着一个菲律宾的医生，阮隔了隔几日再过去做鼻超。看囡仔到底还佫有伫咧无？伫阮袂去做 B 超的前几日，即几日对阮来说呢，是敢像是过了几落年的时间，时间是过得真慢。
啊，伫一过日的时间当中呢，啊，我是着安尼啊，想方设法吼，着安慰团队娘，啊，着来啊，变当去笑。啊，有一摆啊，啊，我感觉手，我突然间想着说吼，咱大陆的凶中医切开医生啊，中医，那咧看人一个人哦，啊，身体有变还是无变？啊，是说，哎，你有大心还是无大心？哎，好者袂咧，哦，就会知影，哦，就会知影。啊，我哩突然间想到，啊，我共团队人，团队人个手牵来，哎，后尾，哎，跳真紧啊！我共团队人说，哦，囡仔搁伫咧，囡仔搁伫咧，是哪样个？就说是血管伫咧跳啦，啊，啊哩，搁一下哩，团队人甲我手牵过去。伊也是跟我后尾，啊！你咪是跳牙筋，啊！你咪是多心，我说吼、哦，是啊是啊，我多心五月日了，啊！你多心两月日了，我比你较大。当阮要去比超的时阵哩，阮心内哩也是做好准备咯，啊，衫裤也是准备好，啊，要去入边厝咯。阮认为一定是无路。当阮要开始做这个啊比超的时阵哩。我的目睭哦，唔敢看迄个电脑，哦，真正是唔敢看，因为我惊看袂着囡仔。医生说，囡仔啊，骨伫腹肚内，哇，伊个心跳也是非常的正常。阮的心充满了感恩，啊，因为是咱的教会的长执，以及咱兄弟姊妹伫后壁做做咧为阮祈祷，上帝听了大家的祈祷，上帝实在是非常奇妙的上帝。啊！感谢主，一直到现在已经啊是差不多将近得要四个半年的时间咯。哦，上帝一步一步的在带领，阮都经历到上帝是非常的信实，非常的慈爱。感谢主，荣耀归乎咱的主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偌济时阵，当咱拄着难处的时阵，常常总是会觉得主已经离开咱了。予咱家己一个人伫咧行走，咱会觉得真正灰心、真正失望。咱着知影，其实主并未离开咱，吼、哦，并未离开咱。伊总是一直咧伫咱的身边，一直甲咱同在。伊总是一直伫咱的四周围，伫咧保护咱，伫咧看顾咱，甚至来背负咱的担当。因为主耶稣就是咱上好的朋友。只有上好的朋友，才肯为咱付出代价，为咱放下家己的性命，挺身而出，做咱随时的帮助，并且永远跟咱同在。耶稣既然是咱上好的朋友，咱也应当着做主耶稣上亲密的朋友，甲伊有搁较亲密的交通，永远无离开咱的主，并且咱着将伊记到咱的心中，永远徛起，予咱这个软弱野生的心灵。有法能得到真正的安息，在主的厅中来享受福乐，活出基督的生命，做主真正的好朋友。所以咱逐年的这个圣周，啊，咱几个礼拜，咱逐日都着分别一段时间出来，来思想耶稣为咱放下家己身体的痛，来默想耶稣体会受咱的经文，来想念耶稣的恩情。进入到伊的同在当中，予耶稣的疼，成做咱生命当中的一部分，来甲主结连，经历上帝的疼的人，生命当中自然就会流露出疼。当咱生命当中有疼的时阵，咱要去疼一个人，其实也毋是真困难。当咱要常常踮伫主的疼中，咱要经历主的疼，有一个条件，什么条件呢？就是伫这个第十节，哦，就是咱经文今仔日的经文第十节，耶稣甲咱说：“恁啊，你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就常伫我的厅内，正亲像我爸遵守了我爸的命令，常伫的厅内。”伫这个十二节到十七节，立刻甲咱说了耶稣的命令是啥物？哦，十二节。耶稣的命令就是，恁着彼此相疼，亲像我疼恁相好。哦，这就是我的命令。十七节说，我安尼吩咐恁，是要叫恁彼此的相疼。哦，我安尼吩咐恁，是要叫恁彼此相疼。
这个彼此三听呢是主的命令，是需要咱来顺服的，是需要咱要付出代价的。咱若遵守彼此三听的命令，就是上帝主的听来的迄个条件，结果就是结果子的生命，满有喜乐的生命，流出听的生命，听上帝，别较遵守上帝的命令，要经历上帝的听。要较遵守上帝的命令的吩咐，这是必须的。在所有的命令当中，耶稣特别的提出彼此三听的命令。彼此三听的标准是非常的高，听弟兄就亲像耶稣听咱三好。耶稣的听是为咱放下家己生命的听，是牺牲的听，是无保留的听。耶稣吩咐咱。就以同样的听去彼此三听，遵守这个命令，就是要付代价甲努力的。彼此三听是基督徒啊，常常伫咧讲的，也是教会常常都伫咧鼓励。那么，咱是怎啊彼此三听呢？就是因为咱常常伫主的听内哦，因为天父听耶稣，耶稣听咱。咱随对天父甲主耶稣遐得着听，常常伫主的听中，咱就可以彼此三听咯。彼此三听的代志，非常实在是非常非常的困难，是咱必须着付上代价，哇！而且是相当的代价来遵行的，才有法通让基督的听伫咱的生命当中流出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彼此三听。是主耶稣上十字架之前最后的吩咐，咱愿意三个来遵守这个吩咐吗？我真心的希望咱明白，主的话了后会有一个感动，会有一个学习，因为一个愿意遵守主命令的人，天父必较要大大的来听伊。常常伫上帝听中的人，这个人呢就要做做结果子，并且在伊的生命当中。有听流出来，咱就继续的将这份听白白的来分享出去，让别人的生命因为有咱来变得更加美好，也会让别人的生命因为有咱来真多祝福，让身边的人有法能来感受真正的温暖和真爱。但愿上帝帮助咱，赐予咱听心，让咱喜乐的。来遵行这个彼此三听的命令。咱搁一摆来将咱今仔日的这段经文来读一遍。约翰福音的第十五章第九节到十七节，圣经说：“我听你，正亲像父听我甚好，恁着常伫我的听内。恁若遵守我的命令，就常伫我的听内，正亲像我遵守了我父的命令。”常伫伊个听内，伫做代志，我已经对恁说了，是要叫我的喜乐存伫恁心内，并且叫恁的喜乐可以满足。恁着彼此三听，亲像我听恁三好，哦，这就是我的命令。人为朋友家己，人为朋友放下家己，人为朋友放下性命，人的听心无比这个较大。恁若遵守我的吩咐。就是我的朋友咯，不是恁拣选了我，是我拣选了恁，并且分派恁去结果子，叫恁的果子上存，予恁奉我的名，无论向父求什么，伊就赐予恁。我安尼吩咐恁，是要叫恁彼此相听。感谢主，愿上帝来赐福伊的话，也赐福咱在座的每一个人，予恁三个来阿头同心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阮满心的感谢你，主啊，阮感谢你带领阮平安的经过以上的时间。愿上帝，你要将你宝贵的话语、宝贵的信息来刻在阮的心内面，来成做阮随时的帮衬。祝阮每一日啊，拢会活出这个彼此三听的生活。祝阮每一日啊，在阮这个生命的当中，无有上帝你的听。祝阮无论伫倒一个所在，都会将主的听将伊流露出来。主啊，阮求上帝来使用阮每一个人，让阮有法通将上帝给阮的这个白白的听，来白白的分享出去。
愿上帝来引导带领，你来使用阮每一个人，做阮感谢你。愿上帝看顾保守阮啊娱乐的时间，阮安尼伫你面头前同心合意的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咱即时来，搁来三甲来唱一首回应的诗歌，《闽南圣诗》158首。主会听心，夹起造成。哦，主会听心，夹起造成。闽南圣诗158首，主会听心，夹起造成。让阮伫每一个角落的当中，有法通将疼流露出去，互搁较侪人来得到上帝的这份疼，互搁较侪人来到你面头前，来甲阮一人敬拜侍奉阮的上帝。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灵保惠师的感动、交通平安、喜乐，常甲阮每一个人，以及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家庭同在。对今时一到，永永远远，同心奉主的名祝福，阿门。感谢主，咱今仔日聚会到这个所在，愿上帝来祝福大家，咱下主日再见。